2022年丁守中选前之夜涌入超过3万支持者，以往台北市长兵家必争的凯道造势现场，今年选前之夜确定唱空城。九合一大选选前之夜即将登场，而北市萨卡都三位候选人的造势晚会的地点也曝光，包括黄珊珊选择在的是市政府前广场，蒋万安排在基隆路的停车场，而陈时中则是会在自己的竞选办公室外围的空地，也就是说在今年的选前之夜，凯达格兰大道上将不会有任何一场造势晚会。 凯道今年无人问津，陈时中竞办总干事吴思瑶透露，其实陈时中阵营一开始就抢到了两个地点。我们成功的拿下凯道跟北平东路，两个都是我们心中的 Top 1。两个 Top 1 口袋名单最后放弃凯道，被蓝营批评是在技术性卡关。他直接那一天就摆明了没有要在那边设了，用他的方法去卡别人，就是不做正事的。抢输了，那下次就请早。 国民党台北市长候选人蒋万安选前之夜选择在了基隆路的停车场空地，而这个地点呢，他不只是距离台北市政府非常近，而且场地很大，能够容纳更多的支持者来团结气势，力评胜选。有着绝对不能输的压力，国民党预计动员2.5万人，就怕影响周围交通。蒋万安认为这个地点得天独厚，可以替代封路，然后将对交通的影响降到最低。选举剩下最后三天，候选人除了积极拼路战，把握 最后冲刺，就连竞选造势地点也要比个高下，输人不输阵。华讯华视黄胜台报道。